小地方吃皮皮虾 vs 大城市吃皮皮虾小地方。老板，来几个皮皮虾。那玩意可贵，咱哪有那么多钱？钱你不用担心，昨晚我遇见几个醉汉，吐了我一身，我一生气，我就用掏去拿酒瓶，用脸抽他的手。哎呦我的妈！当时就赔了我3000块钱。今天考驾照，你别看我点个小份啊，这都40块钱，赶紧吃。真好吃。你说他为啥叫皮皮虾？大城市你们这草原餐厅挺有氛围的，有什么特色菜推荐一下？本店特色草原皮皮虾，只要688一只，纯天然牧草养殖，绝不含防腐剂，放心食用。比我手还粗，真是良心餐厅。有人，好吃，新鲜。